如果你是2017版的，不能用实体工具的话，我们有另外一个方式哈，就是假设我们现在要建一个玻璃桌，90多号90，然后我们先把它 push pull 往上推一下，好，然后在我们的这个地方，我们的线段长5公分，5公分，还是这是5公分。这边我们利用我们的用电画弧，好，其他的线段我们先把它删掉。在这边呢，一样，我们的参考线，两点画弧。利用线段画出这样的一个1/4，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一块按 Ctrl 往上拉，然后再把这一块按 Ctrl 从这个点拉到这个点。然后利用这个路径跟随，好，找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弧形，好，反转表面。那这一块呢，就是我们等一下可以拿来当做我们的桌面的，好，所以我们就是按 Ctrl 复制一下，好，下面的部分我们就给它删掉。那这一块呢，反转表面一下。好，往上，下面呢，我们就给它删掉，变成是这样的一个框框，然后往下，上面是5，所以我们做一个40，然后也要按 Ctrl 往下做复制。这条翻转，蓝色轴，再把它们2个做一下结合。这条线呢，我们把它推过去，那这条线也是一样，推掉。这边就可以把它删掉，这边又是一样，继续过里面，把它先推，好，这条线可以先把它删掉，好，再把这个面 delete 掉。这样子呢，也可以得到我们就是有做完我们的实体工具的那个画面，然后再来把这个先变成群组，这个就是过2公分，把它变成玻璃的材质，转为边界。先移动一下，然后利用这个 按 Ctrl 往下，1、2、3，好，这样子的玻璃桌也是可以在没有我们的实心工具的情况下产生出来，给大家当参考。